今天我准备了三种对猫咪来讲非常难闻的食物，柠檬、榴莲以及网志盒的臭豆腐，来测试一下我们家两只小猫咪对它们的反应。首先我们来测试一下柠檬，现在我先找豆包试一下。豆包来闻一闻，哎哎，哈奇你来，哎呦你还挺喜欢，要不要来两口，嘿哈奇，哎呀两只猫现在都已经跑掉了，两只猫都已经跑掉了，找不着了。Taki，Taki。Two hours later。Taki。接下来我们要试一下榴莲，像不像那个什么，那个什么，对吧？嗯。豆包现在已经躲在沙发底下不出来了，然后我先去找一下 Taki。哎，豆包在这儿呢。豆包来，来豆包，嘿嘿嘿，哎豆包，派给你来，哎，派给好像对什么味道都没有那么排斥，哎，哎，难道你还想吃点？哎，不吃，豆包来，豆包来来来，来，闻一闻吧，豆包。包来，派给你干嘛？你想吃吗？想不想吃？想不想吃？想不想吃 ？Oh no！ 最后，终极大杀器——王志和的臭豆腐。这是一个全新的臭豆腐，我还没有开封。现在我把它打开。哇，看一看这汤汁，哇，好臭好臭，天哪天哪，哇，真是终极大杀器，太臭了，挖一勺出来，哎呀哎呀，哇，简直是生化武器。来看一下这质感，我现在找豆包来，豆包试一下这个东西，豆包来看一下这个，哎呀，闻一闻呢，闻一闻呢，他给你来了，他给你来了。哇、哦，豆包，你不会想吃吧？天哪，天哪！来来来来，来豆包，他给过来了，他给表示很感兴趣。他给，豆包，跑个地。好臭，把它跑地。